印度新版半高铁有望月底投入运营。早段时间，印度自造航母下水，今天，印度制造从此走入快车道。印度媒体11日报道，印度国产的新版半高铁列车已完成试运行，并获得铁路部门安全认证，有望本月底正式投入运营。与现行运营版本相比，新版半高铁列车速度更快，最高时速可达180公里。印度铁路部门官员说，新版半高铁列车名为致敬印度2号，已于9日完成为期20天的试运行，并获得铁路部门安全认证。致敬印度2号已经准备好投入运营。这名官员说，这一列车预计往返于西部城市孟买和古吉拉特邦的艾哈迈达巴德之间，有望本月30日首次投入运营。总理纳伦德拉莫迪将出席开通仪式。印度铁道部长阿什维尼瓦伊什瑙9日介绍，致敬印度2号100公里加速时间缩短至52秒，而现行运营的致敬印度1号100公里加速时间为54年6月秒。前者最高时速为180公里，后者为160公里。致敬印度1号列车2019年2月开通商业运营。印度铁路部门说，致敬印度2号列车8月12日在南部城市金奈一家工厂下线。与致敬印度1号相比，新版列车性能更佳，设施更完备。致敬印度2号列车自重由先前的430吨减少至392吨，配备无线网络、可调节座椅、更大的电视屏幕、节能15%的空调和空气过滤系统。卫生间、驾驶室等也完成改造升级，日后将设卧铺车厢。印度铁路线长度居世界前列，搭乘火车出行是当地民众长途旅行的主要方式之一。印度铁路部门数据显示，印度全国每天运行大约1万个班次列车，载客量超过2500万人次。